在華語演藝圈中，甜柳的人生遠比影視劇更加跌宕傳奇。她年少成名，19歲登頂金馬影后，是成龍都羨慕的天賦型演員。可情路半生坎坷，深陷豪門騙局，遭遇詭異暗算，經歷婚姻破碎，從萬眾矚目的天才影后，淪為委曲求全的豪門三房，又在中年涅槃重生，成為家喻戶曉的媽媽專業戶。這位被網友稱作最慘影后的女人，用一生印證了人生最壞的境遇從來不是低谷，而是錯付真心。1958年，甜柳出生於台灣京劇世家，原名朱海莉。自幼浸淫藝術氛圍的她，早早踏入演藝圈，10歲便亮相熒幕。她的姐姐甜柳亦是邵氏知名艷星。深娛樂圈生存法則，唯獨甜柳天性純粹，心思簡單，對名利淡然，唯獨渴望安穩溫暖的家庭。這也為她日後的婚姻悲劇埋下伏筆。甜柳的演藝生涯真正做到了出道即巔峰。19歲那年，長相靈動、自帶嬰兒肥的她被邵氏集團看中，受邀出演經典版《射雕英雄傳》黃蓉。清潔靈動的演技、鄰家少女的氣質，讓她塑造的黃蓉一舉出圈，收穫無數觀眾喜愛。趁熱打鐵，次年她主演電影《弟弟日記》，憑借自然細膩的表演，輕鬆斬獲第15屆金馬獎最佳女主角。彼時的演藝圈，無人不驚嘆她的天賦。頒獎現場，懵懂的她猝不及防獲獎，手足無措，不知所措。還是後排的成龍連忙推她起身祝賀。彼時成龍尚且在演藝圈摸爬滾打，多年後才拿下影帝榮譽，而甜柳年紀輕輕便站在華語影壇頂端，風光無限。可惜頂級的事業運氣絲毫沒有眷顧她的感情生活。告別初戀鐘鎮濤後，天真的甜柳一頭扎進了致命的豪門陷阱。1984年，26歲的甜柳在東南亞演出期間，結識了印尼華僑富豪葉聰豪。他看似沉穩內斂，待人溫柔，為追求甜柳不惜每週兩地奔波。極致的誠意打動了渴望成家的甜柳。彼時的她滿心憧憬婚姻，甚至坦言誰在自己生日求婚，哪怕對方一無所有也願意嫁。就在兩人即將訂婚之際，朋友緊急告知甜柳真相，葉聰豪早已成家，膝下兒女雙全。晴天霹靂之下，甜柳立刻當面對峙，沒想到葉聰豪演技精湛，當場下跪禱咒，聲稱自己孑然一身，若有家室便當場跳樓。不僅如此，他的母親更是不遠萬里帶着家族親友奔赴香港，聲淚俱下地澄清謠言，極力為兒子洗白。一家人默契配合的深情戲碼，徹底打消了甜柳的疑慮。單純的她以為自己遇見了真愛，毅然嫁給了葉聰豪，可是終究包不住火。新婚當夜，所有偽裝徹底破碎。深夜，葉聰豪避開她接聽電話，聽筒裏清晰傳來女人的低語和孩子的嬉鬧聲。過往的流言蜚語瞬間成真，甜柳心如死灰，顫抖着質問對方是否早已娶妻生子。褪去所有溫柔偽裝的葉聰豪，態度冷漠又輕蔑，輕飄飄的一句 Yeah， 徹底擊碎了甜柳的所有幻想。一夜之間，堂堂金馬影后，淪為見不得光的豪門三姨太，被迫開啟三女共侍一夫的屈辱生活，受制於時代觀念和身處異國的困境。看重體面的甜柳無法新婚便決裂，只能默默忍受畸形的婚姻關係。婚後的生活堪稱煉獄，正房妻子將她視作眼中釘、肉中刺。心生嫉妒的她竟對甜柳暗中下降頭，詭異的巫術暗算讓甜柳身心俱疲，數次險些喪命。即便甜柳身為綠甲，也得不到半分憐惜。葉聰豪性情涼薄，甚至嘲諷孕期的她，我更喜歡看你哭的樣子。徹底心寒的甜柳決心逃離魔爪，
彼時葉家在印尼權勢滔天，父親更是當地總統親信，貿然逃跑，輕則被毒打，重則下落不明。為了活命，田柳隱隱蟄伏，悄悄制定逃亡計劃，常年將護照、機票壓在枕頭之下，時刻伺機脫身。女兒滿月後，他先安排母親帶着孩子平安歸國，自己找住轉瞬即逝的機會，孤身一人逃離豪門，離開印尼，直到飛機落地香港，他才徹底卸下緊繃的神經，重獲自由。可笑的是，對於他的逃離，葉聰豪毫不在意，早已沉溺於新的風月之中，從未將這位影后妻子放在心上。擺脫第一段煉獄婚姻後，田柳遇見了第二任丈夫萬梓良。彼時的萬梓良憑借流氓大亨爆紅，是港圈知名硬漢影帝。1988年，兩人因戲生情，田柳更是自帶旺夫體質，助力萬梓良拿下金馬影帝。1992年，兩人的婚禮轟動全港，規格空前盛大，邵逸夫親自主婚，鄭裕玲擔任司儀，周星馳、任達華等巨星組成豪華伴郎團 ，TVB 全程直播。婚禮上，萬梓良當眾發誓，會將田柳和他的女兒視若珍寶，三人一條命。這般深情告白，感動無數人。可誓言已碎，這段人人看好的婚姻，僅僅維持了4年便宣告終結。兩人因性格不合、事業落差、家庭矛盾等諸多問題漸行漸遠，最終體面離婚。萬梓良晚年坦言心中愧疚，自認辜負了田柳。經歷兩段遍體鱗傷的婚姻，田柳徹底放下情愛執念，將所有精力投入演藝事業，開啟人生下半場。褪去影后光環的她坦然放下身段，不再執着主角身份，甘願出演配角。1999年少年英雄方世玉中，她飾演的苗翠花靈動鮮活，深入人心，成為國民經典角色。自此，田柳成為圈內公認的媽媽專業戶，吳京、吳奇隆、杜淳等一眾頂流男星都曾是她的熒幕兒子。她從不糾結角色大小，始終用心演戲，低調做人。豁達的心態和精湛的演技，讓她在演藝圈站穩腳跟，收穫無數觀眾的認可與喜愛。戲外，她與一眾後輩相處融洽，收穫了真摯的師徒情誼，溫暖治癒了半生坎坷。如今66歲的田柳獨居靜好，歲月安然。反觀前夫萬梓良，晚年常年奔波商演，景娛樂拍始亂終棄的葉聰豪，早已消失在大眾視野，無人問津。半生風雨，半生治癒，從年少風神的金馬影后，到深陷騙局的豪門戲婦，再到從容淡然的老戲骨，田柳的人生大起大落，五味雜陳。她曾錯付真心，受盡屈辱，被命運反覆搓磨，卻始終善良通透，向陽而生。千帆過盡，往事清零。歷經人間百態的田柳，終於掙脫情愛枷鎖，活成了獨屬於自己的從容模樣。不困過往，不憂將來，恬淡安然，便是他人生最好的結局。